好，确实现在这个时间点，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尤其是在南部山区的观众朋友，一定非常有感。现在对于南部地区来讲，风雨正要开始，还会持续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我们通过了这张雷达风场图，要带您进一步来看到，确实目前整个台风看起来它是持续在减弱，不过目前呢，它还是维持在一个中度台风等级。尤其现在在它的中心出海之后呢，其实整个风向开始出现改变，因为未来整个康瑞台风逐渐往北移动的同时，整个降雨的范围会从原本的台东一带呢往北来移动，所以宜兰跟花莲现在依旧是降雨的热区。尤其这个暴雨现在这个时间点还在下，雨下的最多地方在哪里呢？就在花莲的秀林，现在时雨量呢平均都是每个小时80到90毫米，而且光是今天一整天，在花莲秀林乡的天祥这边累积雨量已经突破了1000毫米，来到了1122毫米。这个暴雨在花莲还会持续在下，不只是花莲，现在整个台风呢，其实在它出海之后，风向开始改变，所以包含了高雄的山区、屏东的山区、茂林跟马家，现在时雨量呢大概也是每个小时50毫米，持续在累积。所以现在哪些地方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呢？我们要带您进一步来掌握。其实现在包含了山区的部分，尤其是南部的山区又再次来升级了。现在包含了嘉义、高雄、屏东呢都再次升级，代表现在南部地区的风雨正准备要开始而已。而至于呢，宜兰、花莲、台东，还有包含了新竹、台中跟南投山区，依旧是属于超大豪雨警戒。至于整个北台湾、北基，还有包含了宜兰，现在是属于大豪雨特报。所以提醒大家，北部地区这个雨现在还会持续在下，不只是雨而已，风跟浪的部分也要提醒大家注意。尤其今天入夜之后，很明显北台湾可以感受到风力为什么会飙得这么的强呢？其实现在包含了沿海地区的浪平均都还有7到9米高。至于风力的预估部分，预估到了今天晚上呢，平均呢都还会有12到14级。尤其最新的数据包含了台北市的安部在入夜的时候标出了12级的强阵风，还有包含像是基隆、淡水、新北这些地方，现在呢整个强阵风也标出了11级。所以预估呢这个风力到了清晨的时候都还会持续出现，提醒大家一定要小心这个强风。最后我们透过了雷达整合图帮大家整理了一些重点，确实目前看起来整个10级风暴风圈已经开始缩小，现在半径已经来到了70公里左右。但是入夜之后，包含了北基一带、宜兰跟北花莲，依旧是强风豪雨等级。而至于整个台东一部分呢，整个雨呢会开始的趋缓，但是提醒大家留意的是，桃园以南一带呢，到整个高雄、屏东，强风豪雨的部分就从这个时间点开始，正准备要来开始影响南部地区。滚滚泥流混杂土石不断从隧道口冲刷，看起来真的好惊险。这里是台铁北回线崇德路段，这回康瑞来袭，台铁31号全部停驶。本公司今天东部干线、南回线还有各支线都全线停驶，包括对号列车、期间车。我们想搭自强号然后结果到现场的时候，他跟我说停驶，然后连区间都没办法搭。康瑞台风携带强风豪雨直扑台湾，让花莲大桥水位急速上涨，逼近枫桥水位10公尺。考量到上游持续降雨及水位增加，为了行车安全，公路局宣布紧急封闭位于北区连接纵谷及海岸线的花莲大桥。而在南端的玉里大桥是通往富里到台东唯一的连外桥梁，同样受到秀姑峦溪暴涨，预警性封闭。现在在旁边这边呢，这一整片黄泥水呢，这边都是因为这个秀姑峦溪的溪水暴涨了。那我们在这个台九线在前往高寮便桥的路上呢，这条道路这边是已经有这个秀姑峦溪的溪水涨到路面上来了。还有台东太麻里位在南回公路上的金轮大桥，也在31号上午8点多实施全线预警性封闭。而山区不少路段抵挡不住康瑞强劲的外围环流，开始出现土石流灾情。出现8级阵风的台九线113K 到崇德路段，及台九丁线苏澳到和仁路段，还有丰滨至石梯坪路段，通通持续进行预警性道路封闭。就是希望在康瑞台风肆虐台湾期间，能尽力维护用路人安全。东森新闻刘伟成、林平洲、徐宇辰、马恩凯综合报道。
花莲受风溪水暴涨，水势也相当湍急，一路淹到花莲大桥桥面，目前紧急封闭。康瑞台风来袭，海边画面全由监视器拍下。就连花莲七星潭安检所海浪凶猛拍打上岸，一度掀起14公尺浪高，风速也一度达到13级阵风，镜头君依然坚挺记录。但反观垦丁船帆石沙滩，风浪大到镜头狂晃，画面已经模糊不清。台东多良车站的监视器更被大雨浸湿，画面上超级朦胧美。还有画面记录下兰屿海边情况，狂风暴雨更让民众惊呼，像是末日灾难片。只是康瑞台风笼罩台湾，也有地方监视器驾崩了，像是武岭停车场的风雨真的是非常大，镜头在强风中摇来摇去，几乎快要撑不住了。武岭的观景台也因为强风，瓦片都被吹到地上，因为这里一度有17级强风，很多网友透过即时影像边看边觉得紧张，大家还在集气，希望武岭镜头能够撑下去，但它还是在早上10点多时断讯。另外，台东三仙台原本也挺立在强风中，隐约看到八拱桥的轮廓，没想到在凌晨4点多，三仙台的镜头君就失去画面。这回强台登陆监看的网友看到镜头纷纷挂彩，也跟着一片哀嚎。不过在紧张的台风假，似乎也多了一点乐趣。东森新闻综合报道。黄色泥水一层一层流下来，住家变成小瀑布，民众拍下这惊人画面，看傻了眼。柏油路上汪洋一片，两线道路都被肮脏积水覆盖，寸步难行。新北市汐止从清晨开始雨下个不停，还有住户一觉醒来看到旁边变成这样。之前都没这状况，但是今天凌晨3点到4点多左右，然后他们听家人说就有很大的声音下来，就被吓醒。边坡裸露大层的岩层，大树摇摇欲坠，看起来随时都要倒塌。而在民主5街，同样有住户叫苦连天。之前他本来这里有一片墙，就是刚刚那个围墙那里有一片墙，山坨就把它整个吹倒了，就上面有很多积水，就整个冲下来，冲到我们家都淹水了。然后现在这一次，他们墙壁当然现在就已经平了。结果刚刚早上又这样就是山上的水又一直冲下来的。山陀儿台风前脚刚走，后面就迎来了康瑞。大雨过去，水虽然退了，但马路上还是有零星积水，地面上也有破碎的瓷砖掉落。康瑞台风带来的强风大雨实在不容小觑。那我们现在呢来到了这个现场，现在淹水的情形是已经退了，不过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在这个周围都有很多这些花盆，不管是大的还是小的花盆，全部都东倒西歪。虽然康瑞脚步快，但后续东北季风仍会带来大雨，居民人人提心吊胆，绷紧神经，做好防台准备，丝毫不敢大意。东森新闻记者张仲华、蔡玉山新北市报道。我们现在呢所在的位置就在南投的仁爱乡，而这里呢是台14甲线，也是通往奥万大森林游乐区的必经道路之一哦。您们可以看到说，其实这一条道路上已经布满大大小小的树枝了。连线当中，一台车冒险穿过倒在路上的树枝，开了过去。这是东森新闻记者在南投仁爱乡台14甲线拍到画面。我们现在人就在南投县仁爱乡，而这里呢其实是通往清境农场的14甲线的这个位置，还有更大的树挡在另外一条路，可见仁爱乡灾情惨重。庐山温泉区因为风雨过大，村长打电话做撤离。通往台大实验林场梅峰农场道路因为树倒阻碍通行。仁爱乡公所已经撤离了31位居民，63位洗肾病患跟2位孕妇。另外，白云山庄、梦幻山林、春大地，包含外籍旅客撤离了7人。武岭松雪楼已经疏散完毕。合湾山目前风雨交加，针对设施是否有灾损，需等到台风过后前往现场才知道详细的情况。台风势必冲击观光，沿路要办的市集，只能够庆幸摊位还没被风吹走。这次的风实在太大了，你看把我们这边一瞬间早上全部都吹坏。对不对？那我们已经赶快就是早上就会开始紧急通知所有的摊商请勿摆摊，然后请他们撤离这样。同样在南投信义乡89跟95县道也被土石流淹过路面，四面环山的南投在等雨后才能复原。东森新闻姚义婷、卢品农南投报道。
车辆在强风暴雨中谨慎前进，因为康瑞台风带来的风力真的不容小觑，尤其在五杨高架路段，高架桥离地30至46公尺，大约10至15层楼高，台风天开在上面，不免让人胆战心惊。就在康瑞强台在下午时间登陆台湾之后，目前在桃园，也就是记者所在的五杨高架上面，最大的风力是来到了8级，那可以感受到我们行驶中的车辆这个摇晃是蛮明显的，真的被这个强大的风力吹的是影响蛮大的。那对此呢，其实高工局为了驾驶人的安全有祭出严格的规范。康瑞台风31号下午1点40从台东登陆后，暴风圈笼罩全台，但五杨高架上还是有不少车辆。根据中央气象署资料显示，下午3点五杨高架新北五股端风力达到4级，车辆摇晃感受不大，但才过了1个小时，桃园端回台北路段上风力迅速升到8级，车辆就有明显晃动。气象署也预估，受到康瑞台风影响，新北31号平均风力恐达到7至8级。对此，高工局也祭出规定，风力达7级以上，五杨高架将限速70公里，并禁止大客车通行；达8级以上的话，驾驶车速必须更慢，降速降到40公里。如果风力来到10级以上，就会全面封路。我们会针对细五跟五杨高架道路去做封闭，用我们的 CMS 电子看板，在交流道的入口就会有车子直接把车道全部挡住，做这样一个道路实质封闭。为确保民众行车安全，高工局31号上午在康瑞台风登陆前，已率先公告，中午12点开始，国道1号细五以及五杨高架最高限速从原本100公里降至70公里，并禁止大型车行驶，呼吁驾驶务必遵守限速规范，别为了一时抢快酿成憾事。东森新闻温彦君、李仲祥新北报道。台风天，新北板桥府中商圈妈祖庙牌楼突然被强风吹落，倒下，当下车来车往，引来惊魂。透过另一个角度来看，刚好砸下之后，另一辆车经过，相当惊险。风雨持续增强，慈惠宫牌楼就倒在人行道，还好没有行人经过，否则后果不堪设想。警方也紧急协助交通管制。现在那台摩托车也卡在那里了。惊魂的还有台北市信义区，原本因为风太大受困停在路中的骑士，瞬间被风吹倒，附近住户从高楼往下直击，刚好一旁就有消防车出勤，消防员紧急协助，而周边骑士在强风中行驶相当吃力，险象环生，还有多辆停放路边的机车被强风吹倒。再看到新北板桥中正路路树倒下，砸中行驶中的公车，司机加上乘客共4人，吓坏了。同样路树倒塌还波及消防车，消防员台风天初期为了协助被倒塌路树压倒的车辆，到场之后路树又倒下砸中消防车。新北市新店复兴路突然间变压器短路起火，窜出火花，目击民众录下瞬间，实在惊恐。同样是新店地区，还有公园旁多棵路树倒下，连同电线杆连带倾倒，导致周边一度停电。而基隆河靠近北市成美长树桥附近，水位满出，民众千万别靠近，以免发生危险。而位处土石流黄色警戒区的新北石碇乌来山区，就怕造成灾害，警消紧急预防性撤离，共36户44人。双北地区零星灾情不少，民众务必注意安全。东森新闻林宇强在台北新北报道。康瑞台风来袭，台中海线强阵风狂吹，在梧栖渔港有路灯被吹倒，电线垂落，摇摇晃晃，就怕有人没注意会被勾到，赶紧放了三角锥警示。另一头就连监视器都被吹落，但在隔壁的鱼市场却还是有人来抢买鱼货。推车快推到自动滑行了，风很大，但雨还好。鱼市场内一半的店家照常营业，30多位顾客不怕强风，放了台风假就来采买。不过康瑞台风在梧栖刮起12级强风，民众都超有感。人潮没有很多备料上面的话是有比较少吗？当然啦，差不多1/3吧。吹起强风的不止海边的渔港、梧栖同综合医院，因为在风切口、风势大到连人都站不稳，还有摩托车、脚踏车被吹倒在地。还蛮难
走的，没办法，就是家属突然有状况。另外，在清水区，从清晨5点开始，短短2个小时就传出3处的号志灯杆被吹落，监视器就拍到台一线甲南路桥分隔岛上的号志杆被大风吹到不停摇晃，下一秒直接被强风吹断，整根卡在路口，歪歪斜斜，就像是在敬礼一样。回到现场，还能看见中央分隔岛上剩下短短1节的杆子，警方获报后到场把路牌移到路边恢复交通，而一早台中的各大百货公司也陆续宣布闭馆休息1天。台风来袭，三井奥莱闭馆休息1天，不止红绿灯被吹得摇摇晃晃，就连远处的摩天轮也被风吹得摇晃不已。这回风大到连海线人都说真的很可怕。上午7点开始，台中正式进入暴风圈。根据气象署的数据，沿海空旷地区都吹了11级到13级的强阵风，而市区的风势也在慢慢增强到9至11级。还是要提醒民众，没事就在家防台，把容易被风吹走的物品固定好，安全最重要。东森新闻王福安、李湘敏、廖凌轩台中报道。